江天笑那个王八蛋，为了逼你嫁给他，居然给唐爷爷下毒，等我看见他，非得咬死他不可。小心！子言，你没事吧？没事。你想死啊？砸我的车，我招你惹你了？美女，实在不好意思，我真不是故意的。要不你看你这车玻璃多少钱？我赔给你。赔？我这车可是限量版，这块玻璃起码50万，你拿什么赔？住手！50万！美女，我要是说我下次再赔给你，你应该不会同意吧？少废话，快说，今天这事儿怎么办？美女，我看你最近2个月夜里辗转难眠，白日心烦气躁，亏睡迟迟未治，对吧？不如这样，嘿嘿，我帮你把病治了，咱们两清，如何呀？臭流氓，砸我的车还敢占我便宜，我打死你！美女，我要说这是意外，你信不？我打死你！住手！若若，子言，他占我便宜，还摸我胸。哎，你别乱说，明明是你自己撞过来的。那你好好扶我不就行了吗？干嘛非得往我胸上摸？别说了，若若，刚刚我也看到了，他确实不是故意的。哎，就是啊。我跟你讲啊，你得赶紧控制好自己这脾气，要不然玉器下沉破了肝火，等大姨妈突然来找你就惨喽。若若，你好，请问您是从神医村出来的吗？你知道那位大名鼎鼎的神医他住在哪里吗？神医？该不会说的是我师傅吧？你找他干嘛呀？是这样，我的爷爷被人暗算下了毒药，我想请神医下山帮我救爷爷。这样啊，哎呦，他已经离开神医村了，恐怕无法出手啊。只不过嘛，不过什么？只不过救人不一定要找他。这样吧，你们把我送下山，我帮你们把人救了。咱们就算赔修车的钱，如何呀？真的？我呸！子燕，别信他，你看他穿的，我肚子好痛。若若，你怎么了？我已经2个月没来那个了。今天，哎呀，不知道怎么就。我就说嘛，让你控制好脾气。你干什么呀，你臭流氓！这怎么可能？子言，我肚子好像不疼了。真的？你真的会医术？还行吧，也就比你们说的那位神医强一丢丢。子言，你终于回来了，怎么样？神医找到了吗？爸，那位神医已经不在了。什么？难道天要亡我们唐家吗？不过我请来了这位啊，我叫林峰。林峰也很厉害的，我想请他给爷爷看一看。对了，他刚刚还把若若的病也给治好了。才不是呢，我是自己痊愈的，跟这个臭流氓没关系。你骂谁臭流氓呢？我让你大姨妈来了，你还骂我？你不应该感谢我才好。江天笑，你来干什么？给我滚出去！哎呀，宝贝儿，这么久不见了，火气还是这么大。我来
我当然是听说你请什么世外高人来救你爷爷。这现在骗子这么多，我担心你被骗，当然得把关呀。那世外高人呢？我瞅瞅，搁哪呢？呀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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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呀！就这么个造型啊，宝贝，我跟你说，我看啊，你是觉得你家老爷子死得不够快啊？你少得意了，林峰是我从神医村请过来的，他肯定有办法救我爷爷。神医？哎呀，小子，我跟你说，你要是能看出这老爷子得了什么病，我江天笑跪下给你磕3个响头。好，不就是一条蛊虫吗？至于让你这么自信吗？子言，你看江天笑这反应，不会真被这个臭流氓给蒙中了吧？我也不知道，这蛊虫从来没有听说过，我也不清楚。林神医啊，你既然能看得出来，就能解，对不对？解？他拿什么解？我实话告诉你，这老头子中的是失心蛊虫，放眼天下，无人能解。林峰，他说的是真的吗？失心蛊虫乃天下奇蛊，若是没有母虫做药引，确实无人能解。可惜啊，爷爷，这可怎么办？难道真的没有办法救您了吗？哎，我还没说完呢。可惜，这其中不包括我。就你？哼！本少承认刚才小瞧了你，没想到你能认出这上古奇术。但若想解开这失心蛊，除非你有母虫在手，不然就算是大罗金仙来了，也束手无策。林峰，只要你能救我爷爷，你要多少钱我都给你。汤氏家族的一半财产我都可以给你。财产不必了，你这丝袜脱下来给我用。我操！什么？子言，我就说他是个臭流氓，你还不信？现在暴露了吧？他和江天笑一样可恶，都是变态。你，林峰，如果你非要丝袜的话，我拿个新的给你行不行啊？绝对不行！我没跟你开玩笑啊！要想救你爷爷，现在就脱，否则你爷爷活不过今天中午12点。子言，你别相信他，他就是个臭流氓，他要占你便宜。是啊，贴身衣物赠与他人，这要是传出去，你以后可怎么嫁人呢？爸，别说了，只要能救爷爷，什么代价我都愿意。好一个什么代价都愿意呀！唐子嫣呀，唐子嫣，你要是早从了我，不就没这档子事儿了吗？呸！你做梦！哎，转过去！哎呦！林峰，给你，一定要救活我爷爷，拜托了。小子，你要是敢骗我女儿，我唐家一定不会放过你的。放心，保证挖到病除。找到你了。大象无形，大音希声，正力无影，太化一形。去！那
这狮心蛊虫之所以被称为天下奇蛊，就是因为孕育极难，不仅需要特殊地气，还需要极阴之力，这天下早已没有。但是天无绝人之路呀，只要做出母虫的气运，子虫自然会被吸引出来。子言，我怎么感觉他好像在说你脚臭？哎呀，你别胡说，这分明是在救爷爷呢。救汤子嫣，都这个时候了，你还相信这个臭小子是吧？我跟你说，他要是能拿这丝袜救人，老子当场吃了都愿意。爷爷，爸，我去，爸，你终于醒了，太好了，林神医啊，太感谢你了！从今以后，你就是我唐家的恩人呐！嘿嘿嘿，谢谢你，林峰，多亏了你救了我爷爷。臭流氓果然是臭流氓，连救人的手段都这么吓人。这怎么可能？桌上明明说过这蛊虫无人能解，这乡巴佬怎么做到的？小子，你到底是什么人？我是谁不重要，你管不着。但是你现在是不是该履行承诺了？你敢？你看我敢不敢啊？那这就是真正的顶级过飞。妈的，竟然敢如此羞辱我！我老婆虫，那是干什么？弄死他！是。我看谁敢！带上前去。好，唐子嫣，看来你是下定决心跟老子作对了是吧？给我等着，走！行了，你家老爷子我已经治好了，咱们因果两清，我先走了。等一等，哎呀，林小友啊，你救了老夫的命，老夫还没有感谢你呢。哎，感谢就不必了，我救您呐是赔偿您孙女修车钱，所以您就不用再……那怎么行呢？他是他，我是我，你救了老夫啊，老夫就必须感谢你。必须要感谢啊。那当然了，老夫做事向来是说一不二。老夫决定把我们唐家最珍贵的宝物送给你。那行吧，您老赶紧，我赶时间呢。放心吧，耽误不了你多少时间。子嫣，一会儿赶紧和林小友把结婚证领了。什么？爷爷，你说什么呢？是啊，爸，这婚姻大事不能这么草率啊！就是啊，唐爷爷，他就是个臭流氓，你怎么能让子嫣嫁给他呢？住嘴！这唐家还是不是老夫做主啊？老头，我前脚刚治好你，后脚你就让我跟你孙女结婚，你这不是恩将仇报吗？哎，此言差矣。林小友啊，你看看我孙女，长相不好，还行吧。那身材不好，也还凑合。那是腿不够长。腿长是长，那也不能乱点鸳鸯谱啊！人家还是第一次呢。你少做梦了！以我们紫嫣的条件，要嫁也得嫁给赤霄战神手下那些盖世英雄，怎么会看上你这个臭流氓？赤霄战神，他才是真流氓好吧？当年老子在山上辛辛苦苦给他治病，他倒好，不但对我磨磨蹭蹭，居然还想泡我。幸亏我机智灵敏，才免遭遇难呢。我呸！你少吹牛！我吹牛，我爸，这个男女婚姻讲究个门当户对，林神医确实是奇人，但是两个人门不当户不对，而且没有感情基础嘛。就是啊，爷爷，婚姻大事，我还是想自己做主。我不嫁。你们还嫌弃起我来了？
我告诉你们，小爷我可是先天之子，即将渡劫成仙的。要想跟我绑定姻缘，除非他天道认可，降下符旨，不然唐家怕是承受不住哟。你就知道吹牛，怎么不说嫁给你还需要3书6聘上达天听呢？龙凤呈祥，天降良缘呐！林逍遥，你和我孙女紫妍的婚事，那是天作之合呀！哎呦我去，道家婚书都出来了，小爷我还有因果未定啊，哪有时间？难不成我的因果与唐家有关？好，抓紧时间，赶紧领证！你们赶紧去把证领了。爷爷，我不去。哎，爸，爷爷，爸，爷爷，我不行了，这爷爷不知道在有生之年还能不能看到我孙女结婚哟。爷爷，我去还不行吗？没想到刚下山，就先把结婚证领了。师傅啊，师傅，跟你结婚你不中用啊！小爷我这20年积蓄就让人捷足先登了。不过我还挺帅的。我跟你说啊，我跟你领证都是因为爷爷的病刚好，我怕他老人家。哎，行，我知道你是想说咱俩假结婚，你心里还想着那什么赤霄战神。只要你不后悔啊，我都可以。谁让你躺下的？你给我起来！你要干什么？你不会要跟我假戏真做吧？想什么呢你，臭流氓！以后啊，你睡地板，我睡床。什么？你让我堂堂一个在世真仙睡地板？你爱住不住，不住你爱去哪儿去哪儿。我住个屁呀！小爷我绝不睡地板。怎么突然间欲火焚身的？被下药了？来，林小友，老夫敬你一杯。来，我们老经验呀，晚上喝点酒，觉睡得香。老爷子，你这酒不错呀。吃菜。这个糟老头子坏得很呐！不行，我得用功力把药酒逼出来。我是不是刚刚话说太重了？要不喊他回房睡？不要！我又不是喜欢他，就是感觉爷爷的病刚好，不能让爷爷气坏了身体。他这个姿势是在修炼，难道他没有骗我？真是修仙之人。
出来啊！加把劲儿！不会吧？难道他是在……子言，这林峰长得挺帅气，也挺阳光的，可我一眼就能看出来，他内心一定是个闷骚且欲求不满的大色狼，你可一定要小心啊！若若，我觉得你也太夸张了吧。虽然这个林峰比我心中的盖世英雄还差了一些，但是他也算是个不错的人。况且他也救了爷爷，嫁给他总比嫁给江天笑那个混蛋要好吧？你还不信？这样，我有一个方法，就是今天晚上难道真的让若若说中了？我只要穿得性感一点，他就会控制不住自己。这个林峰怎么这么饥渴？看出来了，看出来了！不听，谁啊？子言，你听我解释，这个东西它这不是那个啥，你相信吗？林峰，我压了你！爹，您为什么非要把紫嫣嫁给那个林峰啊？那小子有什么好的？这你就不懂了吧？林峰这孩子呀，一看就绝非凡人，搞不好啊，还是我们唐家高攀了。真的假的？我压！不是，这俩孩子大晚上闹什么呢？哎，你给我坐下。哦，小两口新婚，激烈点正常。你去起什么哄啊？嗨，你听我解释，这个是我刚刚用功力逼出来的药酒。好啊，还能狡辩！我今天杀了你！等一下，别打脸的！别打老子烟！你们俩在干什么啊？老子追求你那么多年，你转眼就跟刚认识1天的乡巴老鬼混到一起，他妈的，就是个臭婊子！话也不能这么说，谁让小爷我比你优秀呢？江天笑，谁允许你半夜私闯民宅？你给我滚出去！江天笑，你想干什么？3番2次来我唐宅闹事，你当真以为老夫没脾气吗？老子就是天！今天我给你们2个选择：第一，把你们唐氏集团所有产业都给我，然后让你的乖孙女乖乖的躺到我的床上，把我伺候舒服。今天的事情就既往不咎。你做梦！好啊，那就是没得聊了。你选第2个是吧 ？OK， 我就把你们的唐家大院变成唐家陵园。爸，黑龙会的会长黑龙来了，这可怎么办？管他黑龙白龙，老子把他打成条虫！林峰，你有所不知，这黑龙除了是黑龙帮会会长，门徒过千，他自己也是武者宗师，可以以一敌百。现在知道害怕了，晚了。黑龙，现在帮我把这小子废了，我要当着他的面把唐子燕……慢着，孙女婿，我先在这顶着，你找机会带着紫嫣跑吧。爷爷，不是，不就一个武者宗师吗？你至于那么害怕吗？小子，你说什么？我说，你区一个武者宗师，就敢帮人出头，真是老寿星上吊，嫌命长喽！糟了，林峰刚从山上下来，根本不了解武者宗师的恐怖，要是激怒了黑龙，就彻底完了。黑龙，愣着干什么？赶紧的，把他废了！我要让这个玷污过我女人的男人碎尸万段。
放心，3秒之内，我定能让他再也站不起来。嘿嘿嘿嘿，好，来吧！不知天高地厚的小子，找死！不要！不可能！妈的，还愣着干什么？你齐上，给我灭了这小子！是。不可能！这啊！我说你们黑龙湖还有人吗？都叫过来呀！林峰居然这么厉害，那他刚刚……太好了，有烈风在，咱们唐家有救了。是。就小子，还有你们，当真以为我江天笑这么简单吗？江天笑，你还想干什么？干什么？当然是送你们一家下地狱呀妈！Beautiful， 小瘪三，你不是很能打吗？啊，你能打得过子弹吗？这就是你说的没有那么简单。你觉得这几个铁疙瘩能伤得了我？铁疙瘩，阿西巴西格呀！啊，乡巴佬就是乡巴佬，这他妈是镭射 AK47，懂吗？能爆头的。这可怎么办呢，爸？这么多枪，烈风就是再能打，他也……就是啊。是啊，爷爷，别说是宗师了，就算是大宗师来了，也很难徒手抵挡这么多子弹。可不是嘛！唐子嫣，我现在给你个机会，你现在过来，把我这双切尔西舔干净，我就答应你饶了这个小瘪三。你欺人太甚！你这个畜生，你就不怕遭天谴吗？老东西，我就是要当着你的面羞辱你的孙女。唐子嫣，我给你3秒钟，好好考。你3、2。好，我同意。子嫣，爸，别说了，林峰本来就是因为我才卷进来的。再说他刚刚救了爷爷，我实在不能见死不救。这，please。起来！我的女人，就算是老天爷也不能管。你刚才说的这个什么枪，我确实没见过，要不打2下试试？你说什么？小子，你当真不怕死啊？我刚才也说了，他们伤不了我。林峰，是吗？好，那本少就要看看是你的脑袋硬，还是你的嘴巴硬啊？黑龙，动手！等等，江天笑，我已经答应了你的要求，你也要答应我，务必放了林峰。那个我，林峰，你不用说了，谢谢你救了我爷爷。不是我，我知道你办法多，但现在已经不是人力所能抵抗。答应我，以后离开唐家。更何况，父亲和爷爷年事已高，实在没有办法经得住这番折腾了。哦，这个还真是啊！万一把老头吓着了个好歹，还得重新治啊！啊，小子，我们家现在有个病号，看不了太血腥的画面。各位，敢不敢跟我出去打呀？小子，你不会是想逃跑吧？逃跑？小子，你当真以为你能跑得过子弹啊？既然这样，黑龙兄弟，那我们就成全他喽。
好小子，跟我走。等我回来。永别了，小瘪三。那 ，What the fuck you doing？ 哈，站好了。林峰这孩子好是好，就是太冲动了。这人怎么跟枪对抗？唐子嫣呀，唐子嫣，不得不说，你找的这个乡巴佬有点胆量，但是不多呀。可惜了，过了今天晚上，他就会变成一具尸体。江天笑，只要你愿意放过林峰和紫嫣，老夫愿意把唐家的一切都给你，包括老夫这条命。爷爷，完了，老家伙，从那个小瘪三把你救活，挡了我的路开始，他就已经死了。嘿，不过今天晚上好像是他们的新婚之夜吧？哎呦，这在坊间怎么说也是喜丧啊！你们应该替他高兴才对呀。黑龙，快，把那小子的脑袋给我踢过来！我今天就要把他的脑袋放在我家的窗前，让他仔仔细细的看着我跟他心爱的人进行余欢之乐呀！黑龙，还愣着干什么？跟你说话呢，快点儿，把那小子的人头给我踢过来！哎呦！林峰，我就说嘛，这玩意儿也不好使啊。你现在可以说预言了。别，林峰，你不能杀我！你要是杀了我，江家饶不了你。江家这么厉害呢？林峰，你别冲动。江家在整个江城手眼通天，如果你今天杀了他，以后江家一定会报复你的。真的这么厉害？是啊，林峰，我唐家虽然也是江城的富豪，可是和江家比起来还是差了不少。如果你今天杀了他，以后怕是要永无宁日啊！乡巴佬，听见了吧？只要我们江家在，你永远都别想！你对我做了什么？没什么，一点小手段而已。记住，7天之后带着你江家全族来这儿给我赔礼道歉，否则就跟外面那些兄弟一样，筋脉寸寸断裂，七窍流血而死。还不快滚！滚啊！林峰，你给我等着！林峰，啊，你没事吧？我能有什么事儿啊？不过刚才你确实不应该这么冲动，这下江家肯定要报复你了。你这是在担心我吗？你该不会真喜欢上我了吧？我哪有啊？我没喜欢你啊，我这不是担心我们唐家被你牵连了吗？都是夫妻了，还分这么清楚啊？不过有一点我没搞明白，那姓江的为什么总针对你们唐家呀？还不是因为天药。天药？什么东西啊？紫嫣，
林峰是你丈夫，该让他知道的。林峰，这就是天药，是我们唐家最新的发明，可以抑制癌症病人体内的癌细胞增长。还有这玩意儿呢？只不过这天药的发明还没到最后一步，始终无法明单。但即便是现在的程度，它的专利估值也可以高达100亿。这么神呐！你怎么能乱吃呢？你快吐出来！是啊，你这孩子没病吃什么药啊？这天药有点一般呐。你真能胡说！这天药可是凝结了我们唐家几代人的心血，所用材料无不是奇珍异宝，而且为了调配最完美的比例，我们唐家已经投入了近100亿的科研资金。你只尝了一口，就敢说一般？本年离下参5钱，天山雪莲2两，深山石斛6滴，最后的点睛之笔应该是月光菩提子，你们应该加了3颗，没错吧？你怎么知道？难不成你偷看过天药的配方？这我一尝就尝出来了，还用看什么药方啊？切！你们都不信啊？不信拉倒，我睡觉去了。哎，对了，你这药方啊存在一些问题，这人参和雪莲药性相冲，导致无法凝结成丹。回头你可以把雪莲换成这药性偏寒的雪莲子，自然阴阳调和，结了。真的？真的，如假包换。林峰，你要是说的是真的，那可真是帮了我们唐家一个大忙。但是就算是凝结成丹，这给病人吃了，顶多也只能多活2天。啊，这是升级版的配方，你按照这个试试，只要病人没咽气儿，吃了之后应该立马能康复。真的？哎，快让我看看！看看，这也看不懂啊！子言，您看看，来，爹，爷爷，这一时半会儿我也研究不明白。但是，林峰，你未免也太夸张了吧？怎么就能保证人只要没咽气，就一定能救活呢？你回头试试不就知道了。哦，困了，你们也回房间吧，我睡了。你这孩子不像话呀！子言，爷爷问你，新婚之夜，你让我孙女婿睡客厅？怎么会呢？林峰，我当然不会让你睡客厅了。走啊，回房睡。不去，本帅哥可是有尊严的，宁可睡沙发，也绝对不睡地板。又胡说！我怎么可能让你睡地板啊？当然是一块在床上睡呀。这可是你说的。嗯哼。今天晚上你可得温柔点儿，人家还是第一次呢。我跟你说吧，小爷我可是纯阳之体，再加上我修炼多年，爷爷过后啊，保你百病不侵，比你那什么破天药强多了。仔细想想啊，还真是便宜你了。想什么呢你？谁要跟你睡了？你给我起来！想什么呢你？看见没？这条线不许过线，胆敢过线，老娘阉了你！不过就不过，有本事，有本事你永远别过来！
流氓！医生，我还有救吗？小伙子，你这情况很难治好啊！少爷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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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少爷！大夫，那你倒是说呀，我家少爷到底得了什么病啊？他屁股上这内痔外痔混合痔异常难见，要是不治，以后屁股拉屎肯定困难。你刚才说我得什么病？你得的是痔疮啊，小伙儿。还有呢？没有了。我去你的！林峰，乡巴佬，果然在耍老子！过来，少爷。是。林峰，唐子燕，这次我要你们一起死！我去，师傅说的没错，这剩下的时间确实精彩，不枉我舍身入局，寻求因果。你这个臭流氓，把眼睛给我闭上！哎，孙女士，来，快来坐。子妍已经去公司上班了，我特意让人给你熬的猪腰、生蚝粥，你得好好补一补啊。你的孙女万是防我跟防贼似的，我补她干啥？不像话！一大早就唉声叹气的，讲讲有什么可怕的？确实是，实在不行，我就把张家一家子都毒死，怎么样？贤婿啊，这里面的事儿没那么简单。算了，说了你也不知道，你啊，保护好紫嫣就行啊。哎，说得对，孙女婿啊，你吃完后，要不你也上公司上班去，就给紫嫣做个保镖，怎么样？老爷子，我极度怀疑你有其他目的。哎，我一个月给你开10万，我差你那仨瓜俩枣啊！100万，一言为定啊！哎呀，老夫这双眼睛不减当年呐，这看人就是准，多好的孙女婿呀！爹啊，你这么撮合紫嫣和这小子，是真觉得他能保护咱们唐家？咦，金鳞岂是池中物，一入风云变化龙。能不能攀上林峰这条金龙，那就得看咱们家紫嫣的造化喽。哎，站住！收破烂的，也不看看这是什么地方，就敢往里闯。收破烂的，我鄙人不才，是你们唐总老公啊！就他，笑死我了！大白天哪来的疯子？去，别耽误我们工作。你老婆要是唐总，那我老婆还是帮帮娘娘呢，是不是？不是，你们要不信，可以去问那唐子嫣呢。唐子嫣，少废话，再不走，一会儿让你爬着出去。
子妍，昨天晚上林峰那个臭流氓没占你便宜吧？昨天晚上我们都没睡一起，能发生什么呀？这我才不信呢！我跟你说，你可得小心点儿。这个臭流氓答应跟你结婚，绝对没安好心。我是若若，你能不能别总对……唐总，天药实验有反应了！真的？真的？唐总，我们真的成功了！林峰给的配方竟然真的能行，他到底是怎么做到的？立刻开启，安排临床实验，看看药效到底如何。是。子妍，这药剂新配方你是怎么想出来的？简直太厉害了！其实这配方是有人帮我改良的。天哪，你怎么认识这么厉害又这么好心的人啊？是不是又是你哪个追求者？长得帅不帅？什么时候让我见见啊？你确定？怎么，舍不得呀？想金屋藏娇，放心，林峰那个臭流氓根本配不上你，我会帮你瞒着他的。若若，其实帮我改良配方的人就是林峰。什么？这不可能！子妍，你是不是被那个臭流氓给骗了？他顶多算是一个村里出来的赤脚医生，怎么可能懂医药研究？是真的。不好了，唐总，楼下有个自称是你老公的人，跟咱们公司的安保队打起来了。什么？怎么样，各位，还打不打了？你小子别得意，等我们唐总来了，肯定要你好看。林峰，你没事吧？我能有什么事啊？倒是你这群员工可能有点小疼。暖暖，带大伙去医院。是。走吧。哎，我说林峰，你怎么会来我公司啊？谁给你的地址？啊？你当我愿意了呀？还不是你们家老爷子。林峰，那个药的配方是你改良的吗？配方啊？你说那天药配方是吧？啊，是啊。不过那玩意儿啊，也没什么大用。谁说的？那可是唐家100年的心血，我和子妍研究了好几年，怎么到你这儿就没什么用了？那是因为你们这些年一直都在骗人呢。江天笑，你又想做什么？这光泽，难不成真是天药？这研究不是一直卡在宁丹阶段吗？怎么会这么快？这天药一旦量产，其价值绝对不可估量。我什么我呀？啊，他随便拿个丹药出来你就信？谁知道这吃了有没有用啊？万一吃死人了怎么办？江少讲的没错，这天药效果如何，确实需要检验。就是，这天药号称能够压制一切癌症，我倒想要知道有没有说的那么玄乎。有没有？试试不就知道了。上人，唐子嫣，你这天药不是号称能压制癌细胞吗？我呀，专门给你找来了一位骨癌晚期的病人，我倒是要看看你这天药能不能把它治好。这不是网上那抗癌博主吗？他的粉丝量远超1000万。我知道他，骨癌可是癌症之王，看来江大少今天是有备而来。要是这样没有把他治好，以他的粉丝量，这唐氏集团可就完了。你们看，已经有人开直播了。不，拍清楚点啊！江天笑，你怎么，宝贝儿，这可是我送给你的礼物啊！我今天就要当着全网的面揭穿你们唐氏集团的假面目。
唐子妍，怎么样？要不要跟我赌一把？你想赌什么？就赌你这天药能不能把人治好。若是治不好，你，包括你整个唐氏，都归我。那要是治好了呢？怎么可能治好？如果治好，我二话不说转身走人，并且发誓当场跪下给你道歉，如何？好啊！不行，我看过他的视频，他的癌细胞已经侵入五脏六腑，就算神仙来了也救不了了。神仙救不了，我能救。啰里吧嗦的，要不要赌啊？好，我跟你赌。来人，取药！这病秧子的五脏早已溃烂，根本活不了几天。就算这天药真能治好他的癌症，这人也绝不可能活到明天。嘿，大家看见了吧？唐子嫣就是个骗子，还说什么包治百病。唐子嫣，赶紧滚过来，跪下，把唐氏集团双手奉上啊！江天笑，我说你这人是不是记吃不记打呀？昨天晚上我跟你说的什么，忘了吗？小子，我早就问过医生了，老子压根就没有病。那不妨咱俩也打个赌吧。你个唬我！老子就唬你了。现在我再告诉你件事，你把那颗天药吃了，7天之后你就不会死，你敢吃吗？呸！妈的，真当老子是傻子吗？啊！吃天药果然没有用。李总，看来咱们的选择是正确的。子妍，这药的配方一点用都没有，现在怎么办啊？等一等，也许是药效还没有发作。我相信林峰。唐子妍，我实话告诉你，这病秧子的内脏、骨头早就全都烂了，就算他没有癌细胞，也活不过明天。所以说，今天这局你输了。别怕，有我在。你们看，这个人好像要醒了。报应的。这种病入膏肓的患者都能被治好，这天药的效果简直无可估量啊！不可能，这不可能！他明明已经身怀绝症，他明明要死了。唐子嫣，现在人都死了，我看你还有什么话好说？完了，卖药企业把人吃死了，唐氏医药看来是真的完了。无良企业谋财害命，你们这些管理层全都要进去吃牢饭。这下完了，咱们现在该怎么办？还能怎么办？还不赶快让人把咱们的股份全抛了！啊，对，林峰都怪你，你这药一点用都没有，还让子妍答应赌约，你看现在可怎么办啊？若若，别这么说，这一切
也是我自己的决定。哎，别急嘛。天耀药性猛烈，患者脆弱，现在处于假死状态，身体正在消化药性，正所谓破后而立，懂不懂啊？我呸！乡巴佬还敢说什么破后而立？这人都没气了！你就给我等着，等着我把唐家都拿过来，到时候再收拾你。3、2、1。这怎么回事啊？我也不知道，我的病好了，这也太我的神奇病全好了。我好了，这怎么可能？这病子不是已经死了吗？不可能！你他娘的不是死了吗？你故意耍我！我真的好了，我从没感觉这么健康过。世上居然有如此神奇的药，我们再也不用惧怕癌症了。唐总，我要预定100颗，我要1000颗，我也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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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唐总，叫你呢。各位不用担心，很快天耀就会投入批量生产，我保证价格绝对亲民，请大家放心。王总，你刚刚是不是把咱们的股份全抛了？全抛了！哎呀，保安，把这3个无关紧要的人给我拖出去，看着就碍眼。别动！开我！我们错了，求你再给一次机会。子言，我是李伯伯呀，我和你爸的关系一直都很好，你不能这样。林峰，这次多亏了你，要不是你在，我真的不知道该怎么办了。哎呀，不是，都老夫老妻了，说这些干啥？你要是真想表达感谢的话，不如今天晚上，不理你了。我说江大少，你是不是该履行赌约了呀？林峰，你少得意！该死，这天耀竟有起死回生之能！不行，我今天必须把他抢过来，还要这林峰，不，在场的所有人都得死！来人，给我包围唐氏集团，一个苍蝇也不准放出去！是。这是江天笑，你疯了吧？唐子嫣，我也没想到你这天药竟然真的有作用。既然如此，天药我得要，你们在场的所有人今天都要灭口！就这么点人啊？你以为拦得住我吗？小子，我知道你很能打，所以本少早有准备。冷先生，江少，就是这小子打赢了黑龙。是，又如何？林峰，这可是我专门请来对付你的武斗大宗师，见神不坏。我看你还能嚣张多久？林峰，你快走！如果他真的是大宗师，那今天所有人恐怕在劫难逃。大宗师，我10岁就是了。狂妄的小子，老夫今天就让你知道什么叫宗师不可辱。林峰，小心！这小子怎么这么快？你太慢了。我操！
子，你到底做了什么？我真是搞不懂呀！你说你们山下的人，这屁本事没有，还总爱动手，是吧？冷先生，这不可能！你明明看着才20多岁，这怎么可能呢？聒噪！子夜，你看到了吗？他真的把大宗师给打败了。看来爷爷说的没错，他真的是来拯救唐家的。那怎么办呀？我这还没打过瘾呢，不如你陪我练练手啊！不，这绝不可能！你怎么可能比冷先生还强？去跟阎王爷说吧。哎，你不能杀我！你要是杀了我，上京卓少饶不了你。上京卓少？没错，我就是奉卓少之命来谋求唐氏集团的。他要是知道了，肯定饶不了你。这下麻烦了，卓家是3大家族之一，势力更是遍布整个龙国，门下还有10大护法坐镇。如果是卓家觊觎天药的话，恐怕我们唐家根本抵抗不了。怕啦，就老老实实的把天药交出来，不然等会儿卓少大人来了，你们呀一个个的都得死。老子管你什么卓少那少的！既然我跟紫妍已经结了婚了，我就不许任何人伤害她。口气不小啊，小子！我承认你的功力比老夫强上半分，但你再强，能胜得过当年的琅琊林家吗？琅琊林家。当年为师下山捡到你时，你身上便有这块玉牌，因此给你取名为林峰。此次下山，若是有缘，你应该能找到自己的身世。啊！下山后，我曾在唐家翻遍古籍，并没有姓林的大家族。他说的琅琊林家，是否与我的身世有关？害怕了吧，小子！老夫可是卓家门徒之一，只要你现在跟我道歉，老夫或许可以求卓少网开一面，留你小子一个全尸。我操！把你知道关于琅琊林家的事全都告诉我，否则死！你都知道他是卓家的人了，为什么还要打他？你难道是让我们都给你陪葬吗？完了，这下全完了！这林峰和唐子夜是夫妻，卓家肯定不会放过唐家的。子夜，楚流氓这次做的太冲动了，这样下去，卓家会报复我们的。我们赶紧带着爷爷跑吧。若若，林峰是我的丈夫，无论结果如何，我都会与他在一起。林峰，你冷静一点，如果杀了他，事情就真的无法挽回了。思妍，我都说了，我不怕什么卓家。跟你说，小子就永远别说了。不怕卓家，没想到小小的云城还有像你一样胆子大的人。不怕卓家，没想到小小的云城竟然还有你这么大胆的人。卓少，属下办事不力，还请您责罚。本少不需要没用的废物。我操！上人啊！是你一直在和本少作对啊？对，卓少，就是这个乡巴佬，仗着自己有点武力，一直护着唐家。有点意思。卓少，我是唐子嫣，只要你不伤害林峰，天耀的事情
我想我们可以好好的商量。唐小姐倒是豁得出去，不过我要是把你们所有人都杀了，那这天药不还是我的吗？什么？紫嫣，讲道理没用，换我来吧。倒是有些胆识。林峰，你现在若是自裁谢罪，我便饶了其他人。你的人刚刚说的琅琊林家，和这块玉牌有关系吗？好，竟然在这儿找到了林氏的余孽！来人，断其四肢，带回卓家。不要！这两位可是卓少的贴身护卫，武功高强的很。小子，你死定了！不要！紫嫣，林峰，你是因为我才被卷入这些事，我绝不会让你因此丧命。卓少，只要你能不伤害林峰，天耀的专利我可以无偿让给你。紫嫣，你……嘘，你没资格跟我谈条件。天要我要，林峰的命我也得要。卓九思，你敢伤害林峰一根手指头，信不信我现在让实验室的人销毁所有的数据，就算我死也不会让你得逞。紫嫣，可以了。卓九思是吧？现在是你卓家和我的事，与其他人都无关。好，好，好，这个唐紫嫣是你的女人吧？那么这样，我给你个机会，你现在自卸四肢，跟我回卓家，我不动她。我也给你个机会，说出当年的事，我跟你留一全尸。找死！给我上！连伤我卓家3人，林峰，我倒是第一次见你这么大胆的人，你当真不怕死吗？该不会你把自己也算上了吧？我还是头一次遇见出场时间这么短的反派。你要干什么？不是不愿意说吗？那我等会儿只好问你的尸体了。敢杀我，卓家不会放过你！完了，紫嫣，臭流氓真的把卓九思给打死了，这可怎么办啊？卓家一定不会放过他的。若若，别慌，我们要相信林峰。幸好林峰没事，要不然我……秘法，灵魂术。站住！站住！站住！别跑！跑啊！怎么不跑了？猪八天，你见我林家赶尽杀绝，就不怕遭天谴吗？
老夫离仙天境只差一步之遥，若想突破，就必须要你林家的狼牙秘宝。要怪就怪你林家太弱了，活该被我卓家吃干抹净。欺人太甚！我跟你拼了！拿下他和他儿子，林家秘宝我要定了，给我上！我上！风儿，忘记这一切，去做个普通人，活下去。杀了他们！好一个主家！峰哥，我错了，求求你，别杀我！我以后跟你做牛做马，求求你别杀我！我不杀你，带着浊酒司的尸体回楚家，告诉他们，20年前的账，我林峰会亲自去算。好的，快！谢谢峰哥。杀我父母，灭我家族，夺林氏秘宝，此仇我林峰必报！辛苦出现，看来师父让我下山，就是为了让我寻找自己的身世，了却因果，突破成仙。林峰，这是怎么一回事？完了，子言，朱氏家族手眼通天，不会是因为他杀了卓家的人，引得老天报复了吧？林峰，我们快逃吧！子言，这是我的天劫，逃不了，也不需要逃。一人登仙境。今日我林峰斩龙正道。天生异象，金龙当空，难道有神仙降临不成？那个方向是江城，难不成是他？首领，难道你说的是那个人？他下山了？去看看不就知道了。北姬，即刻前往江城。属下遵命。爸，等大哥拿到了天药的专利，整个龙国的医药市场都将被我们掌控。到时候，就算是赤霄，也不敢轻易动咱们。不过赤霄毕竟是龙国的官方组织，咱们还是要暂避锋芒。
是金龙现世，这等天地异象，定是有仙人降临。快，速速准备迎仙大会，必须要把这个仙人请到我们卓家。好，不好了，这就不好了，不好了！卓大寿，他死了！什么？这他娘的是谁干的？是唐家的新赘婿林峰。听说他还是琅琊林家的遗孤。什么？原来是林家当年的余孽。贾蓉，爸，召集卓家10大护法，我要让这个林峰还有整个唐家都给你打个陪葬。林峰杀了卓家的人，这可怎么办呢？慌什么？卓家怎么了？杀不就杀了吗？爸，那可是卓家呀，那是龙国巅峰的存在，随便一根手指头就能捏死他们。怕什么呀？等卓家人来了，全都灭了不就完了？你个臭流氓，还吹牛！等一会儿卓家的人来了，我们都得给你陪葬。若若，别这么说，我相信总会有办法解决的。现在啊，你们唯一的办法就是自裁谢罪，省得活着受罪。江天笑，你还来干什么？我这次来可是替卓家给你们捎句话，江城全境已经被封锁，现在连半只汤也都分不出去。爸，卓家动作这么快的吗？小子，我是收拾不了你，但是有人能。实话告诉你们，卓家的10大护法已经集结，你还有你们所有人就在死亡中等待着。什么10大护法？那可是比大宗师还要强悍，可以以一敌千的存在。完了，我们都完了。说完了吗？说完就赶紧滚吧。死到临头了还敢嘴硬啊？不如这样，小子，你把唐子嫣送过来伺候本少，伺候舒服了，说不定我可以在卓家面前美言几句，到时候可以留你狗命一条。江天笑，你是不是又忘了我跟你说过的话？算算日子，你这条狗命没几天了。好，林峰，我收拾不了你，有人能收拾你。你把脖子洗干净，等死不？你们都在担心什么呀？那该担心的不该是他们卓家吗？那可是统领卓家的10大护法，随便一个人的战力都可以覆灭一个小国。你以为你是能够统领赤霄3000宗师的赤霄首领吗？他10大护法又怎么了？老子一巴掌就拍死他们！你是不怕，可我们唐家上上下下有上千人，你能护住我们所有人吗？还真是，是我先考虑。子言，拿着这个。林峰，这是什么？拿着它去江城赤霄分部，让人来保护唐家。你就吹牛吧，拿这么个破玩意儿还能调动赤霄？你以为你是谁啊？我懒得跟你废话，走了。啊，林峰，你去哪儿啊？我去消灭那10大护法，在家乖乖等我。我看这臭流氓就是话说的好听，已经被吓跑了。若若，你别这么说。拿这么个破牌子想糊弄你，我不骂他骂谁啊？嘿，这牌子有点眼熟。不对，莫非这真是赤霄令？啊？爷爷，你确定这当真就是赤霄令？之前我也只是听说过，但是跟传闻中的有几分相似，我也不敢确定。
但是我相信我孙女婿。紫嫣，爷爷陪你走一趟。紫嫣，你爷爷是不是被林峰给下蛊了？这么扯的事情，他也相信？林峰是很厉害，但要是说他能和赤霄殿有联系，甚至命令赤霄殿，来人止步！这里今天不对外开放，赶紧离开！啊，你好，我们找赤霄江城分部负责人，麻烦你给通报一下。谁要见我？啊，您好，我是江城唐家唐傲骨，上京卓家要对我们唐家不利，我们来是……你说的事情与我赤霄没有关系，我这里马上要来大人物，不想死就赶紧离开。紫嫣，我就说不行吧，要不咱们赶紧回去吧。再等等。啊，我们是来求助的，我这里有赤霄殿的信物为证。这东西你们是从哪儿得到的？这怎么可能？林峰那个臭流氓真跟赤霄这种大组织有关系？爷爷，难不成这真是赤霄殿的令牌？这是我孙女婿林峰给我的，他特地让我……闭嘴！你们假冒赤霄信物就算了，还敢来我赤霄分部闹事，分明是不把我赤霄放在眼里。来人！不可能啊，大人！大人，你听我们解释啊！完了，紫嫣，我们这下真的被他给害惨了。要不您再仔细看看，是不是刚才看错了？放肆！本将是什么身份？岂会认不出本殿信物？真正的赤霄令根本就没有这块玉石。这不过是江城的一个普通世家，竟敢伪造赤霄令，好大的胆子！此物必须立刻销毁，要是让首领看见，我也得被你们牵连。哦，没想到你们准备做的挺足，赝品还挺下功夫的。来人，把本将的大刀拿来！我还不信这个邪了！大人不能杀！爷爷，都什么时候了，还管这么多？可是这可是个屁！等本将砍了这个赝品，再来砍你们几个的狗头！给我住手！这是怎么回事？首领大人，您来了。有几个来我们赤霄分部捣乱的人，我正在处理，没能远迎，还请恕罪。捣乱？是啊，这3个人不光伪造赤霄令，还敢招摇撞骗，属下这就将他们绳之以法。瞎了你的狗眼，连赤霄令你都不认识。你们有什么事？这赤霄令，你们哪儿来的？大人，我们是江城唐家，现在因为我唐家一款产品上京卓家，想要对我们唐家出手。这次来是想问赤霄分部寻求帮助。这令牌是我丈夫林峰给我的。丈夫？如果大人不能提供帮助，那我们……你们要多少人？人数嘛，自然是越多越好，但倘若不方便……没什么不方便的，立马带江城分部所有人前去保护唐家，另外召集赤霄所有宗师级高手，明日之前齐聚江城。遵命。哎呀，想不到我孙女婿在您这儿这么好使啊！老人家，他远比你想象中还要好使。林峰那个臭流氓在你们那儿这么有面子啊？你刚刚叫他什么？臭流氓啊！他上次还故意摸我胸，不是流氓是什么？若若，看来师傅下山后，生活还是挺精彩的。
对了，还想问一句，请问您和林峰是什么关系啊？你猜？哦，对了，还有一件事，我赤霄从不白帮人忙，所以有个条件。什么条件？您尽管开口。我要你做我5年贴身侍女，你可愿意？什么？你让紫嫣做你5年的贴身侍女？你凭什么提这种要求？如果不同意就算了，那到时候就给你们自己办了。我就说林峰他没安好心，他肯定早就知道这回事。还有你是不是跟林峰有一腿？所以故意羞辱紫嫣。你再在我这儿大呼小叫，我叫你一起来伺候我。我同意。那怎么行，紫嫣？你什么时候伺候过别人啊？这一切都是为了唐家。况且林峰帮了我们这么多，我理应做出回报。好，我会保证你们唐家所有人一根汗毛都不会掉。多谢。师傅找的师娘好像还挺不错的。林峰这小子，竟然让我女儿去伺候别的女人，太欺负人了！林峰这个臭流氓、花心鬼，大色狼！等我抓到他，我一定把他给阉了。林峰，你在哪儿？怎么还是不接电话？紫嫣，你还管他干嘛？哎，喂，林峰，你在哪儿啊？我在齐天广场呢，卓家的人马上就到。你快回来，我已经答应赤霄首领的要求了，他会带人保护我们的。哎，你放心，我会解决的。不是，他还敢跟你提要求啊？喂，这，啊，这什么破手机啊？这信号。不行，我不能眼睁睁看着林峰去送死，我要带他回来。紫嫣，你现在还管他干嘛？等我陪你去。柳凤仪这丫头疯了吧？她敢跟她师娘提要求？紫嫣难道没说她是我老婆吗？就是你杀了我的儿子！没错，是我，琅琊林家林峰。当年我的父亲为了琅琊秘宝死在了你的父亲手上，这些年我可一直在找你的。你还真敢说呀！你父亲比我父亲多练20年功，照样死在我父亲手里。我看你们卓家还真是满门废物！你个小兔崽子，你再说一遍！我再说100遍，你们卓家也都是废物！哎呀，小废物死在我手里，老废物今天上门求死，你们简直就是葫芦娃救爷爷！好个伶牙俐齿的小崽子！不过你怎么说，到最后还是你们林家被我们卓家灭了满门。今天我杀了你，我要这世上再也没有琅琊林家。我看还是我先杀你吧，然后再灭了你卓家满门，好告慰我先辈英灵。你个不知天高地厚的小子，就凭你一个人能够敌过我卓家10大护法？废话太多了，让你家这10条狗一起上吧。狂妄的小子，你既然想死，那我就成全你，给我上！都给我住手！都给我住手！赤霄首领柳凤仪，哼，原来如此，难怪你小子敢一个人过来，原来是有赤霄做靠山。诸位，你知道他是谁吗？你今天敢动他一下，我就先杀了你，再带人抄你卓家满门。刘凤仪，你别以为我怕了你们赤霄，这几年我一直隐藏修为，现在我早已经练成了爆丹境。既然你带人来，那今天你就死在这儿吧。爆丹境，这还多亏当年我爹杀死的林家人，我用他们的血帮我凝聚血丹，才能助我突破至爆丹境。小子，
看在这份情分上，等会儿我给你留个前世。你找死！师傅，这卓位是用血祭之法修炼，太过诡异。让我的人先拖住10大护法，你和我一同拿下卓位。不用，既然是为我族人报仇，自然应该由我出手。小子，你可知道我爆丹境的恐怖之处？不用他们出手，我只需一掌。杀你儿子就是用的这根针，杀你照应。你还敢踢我儿子？全都给我上！我定要此次自我绝世！师傅，快去帮忙！不用。瞬间就让10大护法动弹不得，难道这就是仙凡的差距？卓问，你这10条狗一般呢？瞬间秒杀了我卓家10大护法，此子不过才20多岁，竟然比他父亲当年还要强悍。为了我卓家100年的安稳，今天我必须杀你！什么？你的废话比你儿子还多。这只是开始，接下来我要让整个卓家鸡犬不留。多年不见，你比以前变得更强了，是吗？你放开，别动手动脚的。你现在可是有师娘的人了。林峰，子言，林峰，你没事儿，那真是太好了。我能有什么事儿？哎，子言，你看，卓家这些人都被我打趴下了。你装什么装？要不是你把紫妍卖了，人家能帮你？我把紫妍卖了，我怎么不知道？还装呢？要不是紫妍答应做那个女人5年的贴身侍女，你以为赤霄会帮你？你都是跟这个女人串通好的，是不是？若若，你别说了，这事儿怨不得林峰，都是我自愿的。等，我这有点乱。刘凤爷，你给我过来！柳大人，若若和林峰不是故意的，对不起啊，我一定会履行我的约定。你赶紧说，什么贴身丫鬟，什么5年侍女，你给我解释清楚啊！紫妍，这林峰怎么揪着赤霄首领的耳朵呀？你现在别问我，我也有点乱。快说呀，你这丫头要干嘛？哎呀，师傅，别揪了，我就是想测试一下紫妍姐姐到底有没有资格当我师娘嘛。师娘？林峰，柳大人喊你师傅，你到底是什么人啊？我能是什么人？我就是我呗。师娘，你不知道，我师傅可是……首领，卓家派来江城的人已经被我们清剿完毕，请您指示。做得好，回去让李夸父准备，我今天就回上京。是。师傅，那我就先走了哈，你回去和师娘来上京，记得来找我。我可不敢找你，到时候再闹出什么幺蛾子。那师娘，你来找我吧。师娘再见。再见。这个林峰到底还有多少事在瞒着我？你说什么？我爸，还有我卓家的10大护法，还有去江城的所有高手，全军覆没。是啊，少爷，就这些消息，还是属下冒死打探来的。不可能，这根本不可能！江城唐家怎么可能做到这种事？少爷，据线人说，这次出手的应该是赤霄。你说什么？赤霄？唐家一个3流世将，怎么可能得到赤霄的帮助？不行，我现在就要离开龙国，快给我背进！我现在就走。是。爷爷，爷爷，这么多年您都去哪儿了？我爸爸说您20年前被……当年围堵林家，我被林清玄用剑挑断心脉，险些死亡。
还好当时那林氏夫妇也是强弩之末，当年的10大护法与其同归于尽。将死之时，我强撑着从林清玄身上拿到了狼牙古玉，没想到此物竟能维持我的生命，且让我修为增长。这20年来，我在深山闭关修炼，没想到刚出关回来，竟有如此变故。此仇我卓家必报。可是爷爷，现在我爸、我大哥，还有卓家的10大护法都已经死了，就剩咱俩还有一项护卫，恐怕……家荣，爷爷这20年来靠着狼牙古玉，如今已经是先天境了。先天境，是离成为仙人只有1步之遥的先天境。这狼牙古玉还有如此功效。当年林清玄能触碰到成仙门槛，应该就是靠了这狼牙古玉。唉，只可惜我的资质不如他，所以无法突破成仙。但是什么？爷爷，你快说呀！几天前，天地异象显示有一位仙人降世，这狼牙古玉就是召唤他的钥匙。太好了，爷爷，只要有仙人相助，咱们卓家就能稳坐龙国第1世家的宝座。不错，不过当务之急是要用鲜血来洗刷我卓家的耻辱。孙女婿，这赤霄首领真的是你徒弟啊？之前在山上呢，碰巧点拨过他。怪不得呢，最近晚上啊，家附近全是枪声，这合着是赤霄把这卓家给全灭了呀！还是爹的眼光毒辣，没想到林峰竟然有这种本事，果然是我唐家的乘龙快婿。嗨，本来啊，我是想亲自动手的，爷爷，但是爸，这一次多亏了林峰，要不然我们唐家可真是要陷入难境了。哎呀，说的没错呀！来，姑爷，坐呀！以后在这个家呀，你做主位啊！徒儿，我路过江城，来陪我吃个饭。师父终于联系我了。现在万事俱备，景怀啊，咱们是不是该抓紧把林峰和紫嫣的婚礼给办了？好啊，挑个好日子，咱们大办特办啊！哎呀，爸，爷爷，这种事儿不得听我和林峰的吗？虽然我和林峰已经领了证，但还没有夫妻之实，林峰他应该不会怨我吧？谈你跟紫嫣结婚的事情，你还在看手机？婚礼，哎呀，有啥事回头再说，我先出去的。爸呀，这林峰是不是不想娶紫嫣？紫嫣，你跟爷爷说实话，你和林峰晚上……爷爷，哪有这么问的？看林峰这么高兴的样子，指不定去找哪个狐狸精。走，紫嫣，我带你去抓奸啊！走，若若，快点，等一下！爸，这……师父，你这变化也太大了吧？那是，为师可不像你，下了山也不知道打扮。就你这样，你媳妇儿能看上你吗？不是，我这样怎么了？那男人靠的是实力，又不是外表。再说了，我下山那会儿，你也没给我钱，我去哪儿买衣服？紫嫣，你看他带那个女人来吃西餐，我就说他是来找狐狸精的吧。
就知道你会说这事儿。那这个是你这些年给人看病的诊金，大概得有1000多个亿吧。谢谢师傅。子妍，你看到没？那个狐狸精给了林峰一张黑卡，要办那种卡，起码得处置过1000万。他不会被人当小白脸给包了吧？认识林峰的时候，他连一块车玻璃都赔不起。过去这么久，身上肯定没钱了。是我忽略了这一点，都是我的问题。拿了钱别乱花，多给你媳妇儿买点东西。女孩子啊，就喜欢珠宝首饰。听到没有？听见了，师傅。子妍，你等等我。子妍，有没有想我？你这么看我干嘛呀？林峰，我现在身上也没什么钱，这100万你先拿着花，等天要赚钱了，我再补偿你。拿着。不是，你给我钱干嘛呀？我有的是钱。我知道你现在有钱，但那钱，哎呀，反正我就是不想你花别的女人的钱。别的女人？你都看见了是吧？子妍，你听我说，那个女人其实是我师傅，那个钱，她本来就是我。林峰，你觉得你这话我能信吗？那么年轻、那么漂亮的小女生，是你师傅？不是，那你让我怎么跟你解释啊？没事的，林峰，你不用解释。这件事儿本来就是我做的不好，我以后一定加倍补偿你。那，子妍，这叫什么事儿啊？子妍，林峰，别回头，我是子妍。夏芷若，夏芷若。林峰，我知道，像你这么强的男人，子妍一个人是满足不了你的。其实我已经喜欢你很久了。你放心，咱们偷偷的，我可以做小。我去，这夏芷若搞什么鬼啊？我这大小伙子可顶不住这等考验呢。怎么了，林峰？你难道不喜欢我吗？我的身材肯定比子妍还好吧？林峰，你是个有家室的男人，不能犯错。我去，小林峰，你怎么起立了？不行，再不打出就来不及了。你，夏芷若，你在干什么？你这样对得起子妍吗？哪个男人在外面不偷腥啊？你放心，我不会告诉子妍的。夏芷若，我叫你心怀不轨，勾引本帅哥，不过也没办法，毕竟小姨我过于迷人。行了，好好反省吧。子妍，你怎么在这儿？林峰，你听我解释。喜欢我，不喜欢我；喜欢我，不喜欢我；喜欢我，不喜欢我。子妍，你不会真的喜欢上那个臭流氓了吧？若若，我也不知道。一开始他救了爷爷，我对他真的只是感激。但是后来，他帮了我那么多，我就……行了行了，我知道了，我有个办法，能看林峰是不是真喜欢你。真的？什么办法？你快说。晚上你故意惹林峰生气，然后我去勾引他。如果他不上钩的话，那他对你肯定是真爱。这办法不太好吧？怎么，怕我把臭流氓抢走吗？
我怕什么？就这么办。哦，原来是这么回事啊！所以说，为了帮子妍试探我，你还挺豁得出去呀！为闺蜜赴汤蹈火在所不辞，倒是你不仅盯住我，还在我脸上画猪头，真恶心！臭流氓就是臭流氓！哎，你这嘴！哎，好了，林峰，这事儿就不能怪若若，毕竟我也同意了，是我不该怀疑你，对不起嘛。哼，没意思，睡觉去。哎，林峰，你走吧，今晚紫嫣是我的啦。你要干什么？我警告你别乱来啊！紫嫣还在这儿呢。自己睡去吧，单身狗。林峰，你慢点儿。林峰，你个臭流氓，快给我解开！谁要听你们两个的墙根啊？林峰这样看起来的话，还是蛮帅的嘛，颜值比那些男明星还要高。林峰，你这么看着我干嘛？子妍，这事儿我没什么经验，我也不知道该怎么办。说的像我有经验似的，人家也是第一次。子妍，那个女人真是我师父，那钱是她替我攒下的枕巾。她跟我说，女孩子都喜欢珠宝，这是我第一次送女生戒指，你喜欢吗？喜欢，不过我最喜欢的还是你。哎，哎呦，哎呦，你这孩子这是咋了？怎么这么没精神呀？没事，就是有点累了。老公，过来扶我一下。哎，来了，老婆，哎，老婆，哎呀，你们昨晚上这是？爷爷，你怎么什么都问啊？不问不问。哎呀，我孙女婿昨晚上可是辛苦了。哎，上次给你那药酒，你喝着如果还行，今晚上再给你拿点儿。我堂堂一仙人，用得着你那东西啊？确实用不上。因为今天你们都江天笑，你又来干什么？我来当然是看你们怎么死的了。唐子嫣，你说说你，当初要是从了我，不就没这档子事儿了吗？你就是林峰，我儿子和孙子就是你杀的。是啊，又如何？年轻人，我知道你是实力不俗，但是你要知道，人外有人，天外有天。这等气息，难道是先天境？不错，这还要多亏了林家的琅琊古玉，不然老夫怕是此生也摸不着先天境的大门。小子，你现在自裁谢罪，本少可以答应留唐家一条活路。以后给我当狗。林峰，千万不要答应他。区一个先天境就敢过来送死，你们卓家好大的口气！既然给脸不要，那老夫就亲自出手送你一程了，也算了了林家的因果。孙女婿小心！先天境，就这。没想到你年纪轻轻，实力这么强。这是你的遗言吗？小子，你少嚣张！就算你实力比我爷爷强，那又怎样？你再强，能有仙人强吗？仙人？没错。别以为我不知道，你们林家之所以在武道一途能出类拔萃，都是因为仙人指点。琅琊古玉就是仙人留下的凭证，
但是现在他在我们手里。就是卓章，快把仙人请出来，灭了这小子！林峰，你现在赶紧闯出去，万一真被他请来什么仙人，我们恐怕……放心，今天不管谁来，都得死。成功了！林峰，仙人就要来了，你的死期到了！这怎么可能？为什么狼牙古玉最终会指向你？等，有没有一种可能，你所找的仙人就是我？什么？不可能！不可能！有什么不可能的？朱老鬼，我这条成仙之路乃是我家族无数人用鲜血铺成的，今天就杀了你们爷孙俩，给我林氏一族祭奠！林上仙，我错了，求你饶我一命，我以后给你当牛做马呀！林上仙，聒噪！人呢？人呢？哎，凤爷，爷爷，你就当我是个屁，放了我！哎，饶不了了，时辰已到，下辈子做个好人。爸妈，这是你们儿媳妇唐子妍。爸妈，以后的日子我一定会好好照顾林峰的。老公，我怎么感觉我肚子里有东西在踢我？这是仙人之子的金光啊！子妍，你有了啊！真的吗？那真是太好了！太好了！我要当爸爸啦！